阿良主要输出，青下面两只，慕容玄机主要开阵用，私心而已，很久没开三色阵了。然后老头就传送冰离用，冰离基本神兵练度，没风脉王洗鞋子没差，夏侯练度只需要能打死慕容玄机就好，要求不高。这边啊，如果怕阿良输出不够，夏侯加工可以给阿良，接着就等小妹妹走过来就好了。